接趴在那玻璃上，过来这里我看，这个地方正中间的。哎，这个过去看吧，你在那干嘛？没了，不打了。睡觉呢。还没拍下来，打喷嚏。拍了2张。这里呢。谁光灯不灵啊？那你看他趴这上面。在思考问题了。不清楚这个。我在思考这地球怎么转。思考熊孙嘛。没有。思考。哎，你看那个眼睛，你看那个眼睛，你看那个眼睛看着我呢。我在思考什么越狱。这不是啊，这不是毛发。哎，还有麻雀飞进去的，是不是怎么飞进去啊？看到没？你看什么？对，外面有玻璃，哪有玻璃光？没有，